对，像我听下对吧？好，看他的时分。那我而且还有收藏耶。什么？我说有影响收藏，你走一步你就知道了。走一步，对，就是这个。我需要习惯一下技能。对对对，是这样。技能也太帅了。对吧？镰刀。我觉得打不到5分钟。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这样什么问题？游戏音效会重复？那你把你那边游戏音效关了。也没有很大声，其实。啊，那就好了。这样才有立体声的感觉啊！立体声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不知道。21世纪最新科技。它数值是不是调过？什么东西？你说个人吗？我觉得我命中降低了。命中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来看看 ，BP 不是都先打后面吗？是也可以啦，不过没差，就照正规的走一下嘛。但后面小怪出来会升场。会啦。好。听他现在也有只愿先睡着，是不是？睡谁？啊，睡怪。哦，这么生气我的反应。哦，对，不行吗？我想想看他用什么要上了吗？等一下。巫医有雷电吗？有。勉强一个雷的，试试吧。啊。不错，重来。他那是叠张的技能。这样有一点攻略的感觉。攻略？对啊。那要去看技能吧。啊？要看王的技能才有攻略吧？哦，对啊。好，你稍微看一下。总之，被黑市打到会很痛。然后涡轮炸裂是反伤，请等我解状态。好，大概这样，其他没什么要注意的。啊，冰跟雷哦。不然我来不啊？只是换装会很久。没关系，一波带走。你要硬上。一波带走。好。好，准备。知道请我喝饮料。谁？你啊。我来请我饮料。好的，后面就要来了。我转错职业了。
爱迪生说：“请留步，前方等着你们的可是危险的机关呐、好吧，职员，听他的胡乱。好吧，职员，我们回去吧，因为前面很危险。不是这样吗？一般来说不是应该会这样吗？听他在胡乱。我们从小受到的教育，应该就是要当个好宝宝，不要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，这样对吗？你说这样对吗？然后船就沉了，全部的人都死光了。好 bad end。不会啊，我们只是走出船重点回去而已，攻略失败就这样。好，那么他圣光应该是还 OK 啦，我有圣光的。这你还记得怎么打吗？记得了，你确定？就跑那个嘛。对，你有开特效吗？有。好 ，OK， 那么就上了。他好像放不出来，放，冰，应该是冰吧？老实说我没看到。我卡住了。断招了。好，不要怕。卡等了。不是卡点。卡的。然后想太习惯。好，结束了。